2022年，美国一小伙将南京大屠杀相册捐给中国，我们的回礼让他大为惊喜。这位叫做埃文·凯尔的美国小伙是一位古董商人，经营着一家典当行。而在2022年的时候，他收到了一个二战时期的特殊相册，相册里的东西让他感到恐惧不安。这个相册里有着大量关于南京大屠杀的照片，他将这件事上传到网上后，立刻迎来了关注。在与我国成功联系上后，他将相册归还了我国，我们也为他送上了一份国礼。那么，埃文当时是如何发现这个相册，如何与我们联系上的？我们又赠送了埃文一个什么样的礼物呢？在视频开始之前，请各位粉丝朋友点击视频右下角的关注，支持一下。2022年，在美国开设典当行的小伙埃文·凯尔收到了一个精美的相册，相册的主人告诉他，这个二战时期的相册在他家已经很久了。相册是客户父亲的物品，这位老人是一个二战老兵，在退伍后的一次工作中，因为对方无法给他报酬，就提出将这本丈夫的遗物相册给他。而这位老兵在看了相册内容后，便选择了同意。而到了客户的手里时，他对相册的内容非常不安，因此想要把它卖掉。埃文拿到相册后，把整个相册翻阅了一遍。相册初开始的内容还算正常，这位拍照的人驻兵在东南亚，因此拍摄的大都是一些东南亚风光、人文以及一些游客照。但到了后面几页，事情逐渐变得不对劲起来，大量血腥、暴力的照片出现在相册里。即使这些照片都是近一个世纪前的照片，却也让埃文感到了不寒而栗，他吓得大叫起来。而他也发现了照片上所标注的地点在南京，他根据这个地名去搜索后，终于了解了这场发生在中国的可怕屠杀。那一晚，埃文完全无法入睡，他满脑子都是那些照片，于是他决定做一期视频，让更多人知道南京大屠杀的真相。为了保证真实性，他还将相册寄到了专业人士手里鉴定，以防照片是买回来填充相册的影印版。而鉴定的结果是，这些照片不敢说全部，至少 90% 都是真实的。埃文的这期视频在网上掀起了轩然大波，无数人对这场可怕的屠杀感到不寒而栗。而更让人们惊讶的是，这么一场毫无人性的大屠杀却在历史中不见踪迹。不少在中国生活或者来过中国、了解过中国历史的网友们纷纷说出了自己对于南京大屠杀的了解。一位在中国生活的美国女性认为，美国对于日本的美化太过度了，已经美化到了浪漫的程度。她在来到中国前，对日本的了解只有动漫、电子游戏等等，对于日本在二战中犯下的屡屡罪行却毫不知情。所以等来到中国了解了这段历史后，他才明白了为何中国人对于日本人那样的厌恶甚至鄙夷。在埃文的视频介绍和众多网友的补充下，越来越多的人知道了南京大屠杀的真相。不少附近的居民会专门到埃文的店里去看这本相册，去了解这段历史。而这件事情也引起了我们的注意。在经过一段时间的沟通与交流后，埃文决定将这本相册无偿捐赠给中国驻芝加哥领事馆。那么这本相册对于我们来说到底有什么样的意义？埃文发出视频之后，又是否给他带来了麻烦与困扰呢？2022年，美国一小伙将南京大屠杀相册捐给中国，受到我国回礼让他大为惊喜。在埃文的视频发布之后，虽然有越来越多人选择了解这段历史，但想要遮掩这段历史的人却找上了埃文。那么在埃文的视频发布后，他遇到了哪些麻烦？他后来又是如何将相册捐献给我们的呢？埃文的视频在美国的互联网上逐渐发酵，越来越多的人了解了这件事情，但也有一些有心人盯上了埃文。在短短一个月的时间里，埃文就遇到过很多次骚扰与攻击，他的网络账号多次被黑，也有很多人在私信里辱骂他。这些攻击不仅仅来自于网上，甚至来自于现实。他的店里频繁出现一些奇怪的人，这些人打着做生意的旗号，却进来在店里反复徘徊，与埃文东拉西扯，甚至被赶出去后还是坚持站在门口不愿意离开，直到埃文和他们说如果不离开就报警，这些人才会选择退走。这让埃文觉得有点害怕，也让他意识到这件事情已经超出了他能够解决的范围。因此埃文决定暂时关店，保护自己的人身安全。这一段时间，埃文每次出门甚至都会穿上防弹衣，防止有意外发生。不过在这期间，他也收到了一些其他类似的相册，里面也有一些类似的照片，这些照片大都是影印版，被当作战争时期的纪念品买卖。为了防止这些照片被盗或者丢失，埃文还专门保留了照片的电子存档。接二连三的骚扰与问题让埃文的精神压力巨大，短短十多天的时间就让他感觉自己老了10岁，也因此他决定将这本相册尽快处理掉，最好是能够直接捐给中国。
好在因为视频的爆火，我们也联系上埃文，希望能从他的手中获得这个相册。与其他相册不同的是，埃文手里的这本相册关于南京大屠杀的部分不少照片是彩色的，因此很有价值。于是在双方的多次沟通下，在2022年的11月，埃文终于与中国驻芝加哥领事馆的工作人员见了面。埃文写了一封信，在交接的过程中将这封信读给了领事馆的工作人员听。对于埃文的无偿捐赠，我国也为埃文准备了一份礼物，这是一个特殊的瓷器。领事馆的工作人员告诉埃文，这只是个小小的赠礼。最开始的时候，埃文也真的就当是个普通的纪念品，他还摆在了店里的架子上。但后来中国网友给他解释后，他才意识到这个礼物的贵重。那么埃文所收到的这份礼物到底有什么不同？埃文在这个风波过去后又有着怎样的生活呢？2022年，美国小伙为我国无偿捐赠南京大屠杀纪念册，我国为他送上回礼。在经过多次沟通以及重重阻碍后，埃文终于将这本相册交给了我们，也收到了来自我们的赠礼。这份来自中国的礼物让埃文非常惊喜，但他没想到的是，这个东西的意义与价值远比他想的要大。那么埃文收到了我们送的什么样的礼物？为啥说这个礼物非常有价值呢？原来我们送给埃文的礼物名叫机油黄双耳国礼瓷器，一般来说是我国拿去赠给各大国家元首与国外进行高规格外交时才会送出去的礼物，每一个瓷器都有属于自己的单独的编号。而这样的赠送方式就注定这东西一般不会赠与个人，因为这件礼物其实代表了中国的友谊，因此可见对我们对于埃文这个捐献的相册有多么的重视。上一个以个人名义获得我国赠送国礼的人还是德国人约翰拉贝，他在南京大屠杀期间建立了安全区，保护了25万多南京市民的生命。而另一位获得我国国礼瓷器的就是白求恩医生，这位牺牲在了中国的共产主义战时，为我们当时带来了很多帮助，救下了许多战士们的生命。而埃文之所以最开始敢把这件瓷器摆在店里当观赏品，是因为当时领事馆的工作人员告诉他，这就是个小小的赠礼，所以他一直以为这就是个很普通的瓷器，他甚至以为这东西只是个茶叶或者饼干罐子。在将瓷器摆放出来甚至拍照与大家分享后，评论里的介绍才让他意识到了这东西的珍贵。这件瓷器本身的价值或许没有那么高，但它是我国友好的见证与象征。对于个人来说，有了这个赠礼就代表与我们有了联系，成为了我国的朋友，在有些时候可以请求我们帮助。就比如在2020年疫情的时候，约翰拉贝的后代打电话给我国，希望能够获得一定的援助，我们马上就给了对方大量物资援助，协助对方走出了这一次难关。可想而知，这个瓷器对于一个个人来说是多么的重要。在这件事情被大家知道后，还有人想要花费数百万美元买下埃文的这个国礼瓷，但都被埃文给拒绝了。想也是，这样一个代表大国友谊的礼物，即使没有其他的含义，也有很深厚的意义与极高的收藏价值。埃文马上发布了视频，表示自己了解了这份礼物的重量，这份无价之宝他将好好保存。这件事情终于尘埃落定，但因为这件事引发的讨论以及埃文和中国的缘分却没有就此结束。这件事后，埃文坚持分享关于他的古董店日常，让他有些苦恼的是有越来越多关于战争时期的相册寄到了他这里，让他帮忙售卖或处理。他也在中国的一些社交媒体上建立了账号，开始学习汉语拼音，尝试更加了解中国文化。一直以来，我国对于埃文这样崇尚和平与正义的国际友人青睐有加，虽然西方与日本总是想抹掉那段让他们感到恐惧、让他们捂脸见人的历史，但越来越多人的开始站出来向大家揭露历史的真相。也正是有着无数愿意顶着风险也要把历史的真相呈现在世人面前的勇士，才能让那些在战争中被屠杀的无辜亡魂有安宁的希望。